哦，对对对。驴肉火烧旧茅台，操，爱谁谁，卢总。哎，您哥哥，这真茅台哈，喝完以后绝对不上吐。嗯。啊，也绝对不会吐。就喝多了也不吐呗。喝多也不吐。你觉着呢？喝多了会吐吗？你看过我吐吗？没有。那就没次呗。那你偷偷摸摸吐，我也不一定敢看。可能的嘛。那除了你说兑啤酒。我这人的宗旨就是什么？你喝多了肯定吐，你这你是没喝到底儿。如果不是这个东西，你这是如果单喝这茅台的话，一种型号，它肯定不会吐，而且不会上头，第二天早上起来头也不会疼。哎，真的，坑啊！你真厉害，你看看那一瓶酒，嗯，不是你没喝够，还有二锅头呢啊！二锅头不要了，还有。这个好，你真是你不傻，